欢迎收听由趣月有声出品的有声书《武神厨彩》，作者按摩师，演播麦小布、萧天意。第871集。这是一种异魔族上位强者的威压，令朽翼魔君体内的魔力都无法凝聚，像是从脖子被人掐住了一般。朽翼魔君颤抖，只觉得通体冰凉，对方的灵魂力量太强大，远远凌驾在自己之上，特别是有一种远古苍凉的感觉，简直比那些上位魔君大人都要可怕。噗的一下，摩卡拉出手，朽翼魔君身体狂震的倒飞出去，嘴角喷出了鲜血，浑身鲜血淋漓。而另一侧，骷髅舵主也与大长老厮杀在了一起，轰轰轰的，惊天的波澜席卷，两个人厮杀成一团，爆发出了劲气，令周围的一些中期武帝根本无法避忌，只能冲向古仓武皇。大战爆发，整个古城到处都是厮杀之声，惊天的轰鸣声响彻天地，姬家祖地中的强者太多了，厌气滔天。只见那姬家诸多强者纷纷围拢过来，杀气冲天。他们也知道，如今已经到了姬家最危难的时刻，一旦扛不住，姬家的祖地都要沦陷了。每个人都施展出了浑身的解数，其中有两名异魔族的魔君，气息仅次于朽翼魔君的，也达到了后期武帝的境界。看到了朽翼魔君落在了下风，连冲了过来。小翼，此人是谁？身为异魔族竟然勾结外人，罪无可恕。这两人冷喝，浑身萦绕着致命的魔气，顿时道道伴随着恐怖灵魂音效的黑色气息席卷而来，直扑摩卡拉。来得好，古魔朝生曲。摩卡拉大笑，依然不惧，呼呼呼的，他的厉笑出声，顿时道道伴随着灵魂呜呜的鸣叫声威压的席卷而出，一瞬间笼罩住了那两大级别后期的异魔族强者。什么？这两个人和摩卡拉交手之后才知道他的可怕，脸色一白，轰的一下，个个拟化出了本体，是两个气息恐怖的异魔族魔头。可是此刻的脸色却是发白，眼瞳中带着惊惧之色，还没交手呢，光是气息压迫就令他们的脸色发白了，体内魔气凝滞，感觉到了威胁。此人交给我，你们去对付另一个家伙，先面弱后面强。朽翼魔君怒喝，他的脸上带着狰狞之色，轰的一下也幻化出了本体，是一头足有3米高的恐怖异族强者，身体之上弥漫出了道道的血黑之光，是某种禁忌之术。就凭你一个能拦住本座吗？摩卡拉冷笑，冲了上去，一爪探出，两个大魔族疯狂地碰撞在了一起。朽翼魔君狼狈倒飞，再度吐出了一口鲜血，再一次稳住了身形。竟然挡住了！摩卡拉脸色惊讶，旋即恍然。原来是燃烧了异魔本体啊，还真是有勇气啊，异魔本源一旦损伤，那可是致命的呀。朽翼魔君面色狰狞，带着一丝疯狂。只要能拦住你，我便成功了。你是很强，但不代表所有人都强，只要我牵制住你，先灭了其他人，就凭你一个能卷起什么浪花？是吗？摩卡拉笑了，丝毫不担心骷髅舵主。轰的一下，他身形一晃，化作了一道魔光，冲向了朽翼魔君，卷起了道道魔气涟漪。我倒要看看你能坚持多久。双方大战，朽翼魔君依靠着燃烧异魔本源死死的坚持。而此刻，另外两大后期武帝异魔族强者已然是杀向了骷髅舵主，和大长老联手在一起，
死！三大后期武者联手，还包括两大异魔族魔君，骷髅舵主刚刚恢复到后期武帝修为，如何能挡住三人联手攻击？轰的一下，只见到一道恐怖的流光掠过，瞬间在骷髅舵主的身上轰出了一个大豁口，血肉横飞。成功了！大长老狂喜，可下一刻他们三人的表情凝滞了。只见骷髅舵主浑身鲜血淋漓，却跟个没事人一样，身上的气息丝毫不减。这怎么可能啊？那两大异魔族强者瞠目结舌。须知他们之所以能存活，那都是因为夺舍了人族武帝的，占据了人族武帝的身躯。可同样的，如此一来，他们也失去了魔君那强悍的肉体，一旦肉体受损，实力自然也会受损。可骷髅舵主的表现让两位魔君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嘿嘿，很奇怪吗？不过是一具肉身而已，太麻烦了，俺老骨就显露出真身来。骷髅舵主大笑，下一刻他身上的血气内敛，在所有人骇然的目光之下，露出了一具银白却又泛着金光的骷髅骨架。那骷髅骨架出现的一瞬间，一股恐怖到令人窒息的气息一瞬间溢散了出来。刹那间，所有异魔族强者的心头一沉，仿佛有一座巨山压在了他们的身上，连呼吸都变得困难万分。怎么可能？这股威压是魔主，魔主大人的威压！场上所有异魔族人都惊惧着，骇然抬头，惊恐地看着骷髅舵主，眼中流露出来的是无边的恐惧。魔主啊，异魔族的领军人物，也是异魔族大陆的盖世头领，可以说普天之下所有异魔族人都要听从魔主的命令。而如今骷髅舵主身上散发出来的魔主气息，让他们每个人都变色。此人身上怎么会有魔主的气息啊？难道他是魔主继承人吗？这种猜测一出，所有异魔族人的呼吸都停滞了。这可是个惊天大秘闻，他们竟然敢对魔主传承人下手，那是天大的不敬啊！就连和秦尘战成一团的姬家老祖都变色，被这股气息吸引，一瞬间凝望了过来。他脑海中有一个惊恐的声音在嘶吼：“魔主，不对！”但很快他发现了问题，顿时姬无法的身上的气息也变得阴冷了起来，道道魔气弥漫。一瞬间，一个冰冷的气息从他的体内复苏，怒吼道：“此人不是魔主，只是吸收了魔主一部分力量，拥有了魔主的一些气息，杀他，给我杀了他！”听到了这阴冷的声音号令，大长老和两位异魔族强者一咬牙，顿时再度出手。只听得剧烈的轰鸣声响彻天地，三人联手之下，骷髅舵主频频后退，可却是始终大笑连连：“嘿嘿嘿嘿，就凭你们三个废物，也敢和我老骨斗啊！”骷髅舵主虽然落在了下方，但是却没有一点畏惧之意，因为啊，大长老三人联手的确很强，他不是对手，可是他拥有魔主尸骸的力量，防御力远超对方，他轰中三人，三人要受伤，战斗力大减。可是他不同，三人不管怎么出手，连他的防御都破不了。一直战斗下去，最后的结果只有一个，那就是大长老三人陨落，而他顶多消耗一些气血罢了。至于消耗的气血，到时候只要对面的这些人被斩杀彻底吞噬了，非但不会损失，反而修为还会暴涨，这可是一个无本买卖，只赚不亏啊！这样下去不行啊！大长老三人额头冒出了汗水，知道事情麻烦，只能将目光转向了战场的另外一侧，希望那边带来一些惊喜，可结果却令他们失望了。战场的另外一端，姬家一名后期武帝素老带着一群姬家强者和普通异魔族武帝疯狂地围攻姬红尘和姬如月。可令他们惊怒的是，
姬如月一个刚刚突破中期武帝的天骄，实力并非如他们所料的那般低微。他手持风诀剑，催动天剑血脉，战力冲天，一人独战一名后期武帝素老，竟然是丝毫不落下风。而另外一边，修为达到了中期巅峰的姬红尘也是强得可怕，虽然不如姬如月那般逆天，但是也是一路横扫，后期武帝级别的巨擘根本给他带来不了丝毫的麻烦。放眼望去，整个祖地姬家强者太多了，联合异魔族的强者一共有上百号人，可就是这上百号人面对秦尘等六大强者竟然完全没办法。这个结果不得不让姬家之人大出意外，惊怒万分。而战场上，秦尘却是松了一口气，他本来还担心摩卡拉他们会扛不住呢，毕竟这里姬家强者太多了，可现在他心里的石头终于放了下来。摩卡拉他们的成长远超他的预料，足以扛下这剩余下来的强者为攻。此刻秦尘一颗心彻底放在了姬家老祖的身上。翻天印、镇魔鼎、青莲妖火，诸多攻击连连施展，甚至连噬气蚁和火炼虫都释放了出来，各种手段齐出，与姬家老祖疯狂地厮杀在了一起。天空震颤，整个祖地都在轰鸣着，这场景太可怕了，宛若末日一般。秦尘催动天雷剑，以神秘袖剑裹挟着雷霆血脉的这等含有雷威的威力攻击，频频出手之下，姬无法的身上立即就添上了几道伤口，鲜血横飞。哪来的小子，怎么可能这么强啊？姬无法惊怒，本来以为他对战秦尘并不在话下，可不曾想到秦尘的实力远远超出他的预料，比起他来也只是弱了一点点。按道理来说，弱了一点点，以他的手段早就该拿下秦尘了，可谁曾想秦尘的防御力太可怕了，他的攻击落在了秦尘的身上，竟然不能给他带来多少伤害。那可是连后期武帝都能重伤的攻击，可在秦尘的面前却毫无用途，只能让他身上添上一些伤口而已，根本看不出任何变化。更令姬无法郁闷的是，秦尘的手段太多了，各种法宝层出不穷，个个都强得可怕，比他这个活了300多年的姬家老祖都多，让他如何不惊怒？不行，这样下去不行啊！两个人厮杀成百上千招，姬无法气喘吁吁，放眼望去，朽翼魔君那边浑身狼狈，在摩卡拉的攻击下分明坚持不了多久，而大长老那边三大巨擘联手也迟迟拿不下那骷髅人。至于另外一个人，虽然弱了一点，却也面对姬家的诸多强者依然不惧，此人的血脉十分古怪，根本不惧强者围攻。更郁闷的是，此人修为虽然低，但是对战局并不重要，即便是杀了他，对整个战局也不会有太大影响。至于姬如月那边也同样如此，继续这么下去，他们姬家的基业将彻底毁掉。炎魔，你还不快想办法！姬无法对着脑海中的异魔族强者焦急道：现在唯一的办法是将你的身体交给我，让我和你的实力融合在一起，第一时间杀死那小子，否则我也挡不住啊！那异魔族的灵魂沉声说道。姬无法心中充满了绝望，他哪里知道竟然会走到这一步。秦尘的实力并不算太过逆天，数百年来他经过了不少风浪，不知道有多少，按理来说秦尘根本就并不算什么，只要给他足够的时间，他有最多的办法能击杀秦尘。但是现在呢，他知道自己等不了那么多了，一旦另外两边的战场分出胜负，几个听从那小子的恐怖的夜魔族人腾出手来，那他也玩完了，到那时候整个姬家就会毁在他的手中。现在他的内心中只有悔恨，恨当初最开始出手的时候没将秦尘放在眼里，
如果当初他能竭尽全力的出手，不觊觎秦晨身上所谓的秘密的话，也不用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想到自己这么多年来的努力苦修，竟然被一个刚刚突破五帝没多久的武者压制住，姬无法的心里一阵的郁闷。前方秦晨动了，无边的青林妖火弥漫了出来，这火焰无比的可怕，在他的血海中依旧熊熊的燃烧着，道道血气蒸发，令他的身体都快要燃烧起来了。而那可怕的火焰之后是一座漆黑的大殿，旋转着碾压下来，虚空荡漾出了无数的涟漪，仿佛要被撕裂开一般。远处惊怒声和惨叫声响起，姬无法知道再不做决定一切就都来不及了。他虽然心有不甘，但是也只能放开心神，让那异魔族的可怕强者控制他的灵魂和身体。